有这些症状的时候，有时候不见得一开始就去看胃肠肝胆科，是胃肠科，他可能也许是先看牙科，是牙科他发现他牙龈的下面他有异常的被腐蚀，感觉好像是被酸腐蚀造成的。那也许牙周在治疗都会制造到一个瓶颈，医师会提醒他说，你要小心哦，会不会是因为你常常胃酸逆流上来，导致你这个强酸呢去腐蚀你的牙床，那造成了牙齿的问题。所以这个牙齿是会哦，那当然另外有些人，譬如说牙龈发炎啊，甚至脸颊的时候有时候会疼痛，在咬合的时候会不舒服，这个跟胃食道逆流有关。那另外呢，还有提到是说这边是跟慢性的咽喉炎有关，那这个是很常见的声音沙哑，这个蛮常见哦。因为像我们刚才提到是说，我们胃酸跑上来，因为我们这个还有一个叫上食道括约肌，到这个地方它也会挡住，让我们的食物不太容易这样直接跑上来。但是在这个位置，因为它有个括约肌会比较狭窄一点点，那有时候胃酸跟我们的胃蛋白酶停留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反而会造成这个地方慢性的发炎，所以有时候会有一些咽喉炎的症状，会有人声音沙哑。像有些人他就觉得说，他除了声音沙哑之外呢，他还会容易有咳嗽。这个咳嗽也是常常胸腔科转介过来的。有时候在发现气管没有什么问题之后呢，他会去问一下病人，就说，你这个咳嗽的症状会不会在躺下来的时候特别明显，或者是在吃完东西特别明显？会吃完东西，因为你吃完东西比较容易会胃酸逆流嘛，所以很多病患是说，他觉得他水喝多一点点，或者他食物吃比较多一点点，他就开始咳嗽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就是让我们就会联想到说，可能是这些胃酸跑上来到我们的咽喉，刺激我们的咽喉这边的声带啦，会造成我们的声音沙哑或咳嗽的症状。这是跟我们的这个咽喉比较有关。每周1、2上午10点，Today 见面聊要准时收看哦。